百祥吃东西好好吃嘛，对不对？不要浪费食物。我说我不要加辣，还是加辣？啊，加辣，那加辣跟浪费食物有什么关系？我早知道他有加辣。是不是很想大声的呼吸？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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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不能浪费食物哦，这个。好了，快吃完了。快吃完了是不是？红茶也差不多喝完了。对。